顾老板，新合同签一下。去年提供的土豆是5块钱一斤，行情涨了嘛？顾老板的工厂这么赚钱，应该不在乎这一点小钱吧？王大强，你究竟想干什么？村民的土豆你5毛钱收，卖给我却要50块，你这是敲诈！敲诈！整个江城的土豆供应都在我王大强手里，我说涨10倍，他就得涨10倍。不服气啊？不服气你也只能受了，反正工厂在江市。顾老板要是想从临市运土豆，也得能进得来江市啊。王大强，你别欺人太甚。就是欺负你，怎么了？只要工厂在江城，供不供应土豆还是我说了算。我告诉你，顾青青，今天你要么签了合同，要么你就等着工厂停工停产吧。50块钱一斤的土豆和3000万的工厂，还有几十万的粉丝客户比起来不算什么。顾老板，这笔生意你稳赚不赔。4年前，我在这个偏僻的荒地上建立起了青青食品厂，那时王大强供应的土豆还是1块钱一斤。我掏空所有积蓄建立工厂，又在直播界摸爬滚打整整2年，才将青青食品厂的名声打出去。一夜之间，营业额翻了上百倍。自从工厂生意好起来之后，王大强就一直以各种理由给土豆原材料涨价。今天他敢要50块钱一斤，以后他就敢要500块一斤，再往后，青青食品厂就彻底姓王了。王老板，你突然把土豆的价格涨了这么多，也得让我考虑考虑吧。哼，顾老板，可别怪我没提醒你，你工厂现有的原材料撑不过今天，晚签1天合同，工厂就多停工1天。这就不劳王老板费心了。工厂加工完成的货圈还有一些，停工几天还是可以撑住。那是你的损失，我的土豆放几天又不会坏，就是不知道顾老板的客户等不等得起。3天，给我3天的考虑时间，3天后王老板再带着合同来。那我就给顾老板3天考虑时间，3天后准时签合同。哼，王大强，你做梦都想不到的，我早就在临市租好了面积大1倍的新厂房，那里的地价减半，土豆价格更是便宜50%。这3天时间，我会把工厂办得一干二净。青青，我刚刚收到消息，王大强今天带人去你厂里了。陆直，王大强把土豆价格涨到了50块钱一斤，逼我签合同。我用3天考虑期暂时稳住了他。50块，他这是在自寻死路。既然他主动把刀送过来，那就别等了，直接启动你之前在临市的搬迁计划。临市那边，你帮我盯着的那个新厂房，现在能用吗？随时可以。新厂区的所有手续我已经帮你办妥了。你的动作比我预想的还要快。临市是我的地盘，同款土豆价格低50%，人工更便宜。你到这里正好扩大产能，彻底甩掉它。陆直，搬运工厂我还需要你的帮忙。青青，你出来，我们详细说说。我在你工厂的后门。王大强在江城只手遮天，但他的手还伸不到临市。只要你过去，新厂随时可以开工。陆直，我的搬迁方案可不是拿走几台电脑，我要的是连根拔起，把整个工厂的设备管路全部运走。我知道，重型流水线变压器，还有那些巨型储粮罐。王大强以为我的工厂土豆原材料只能从他那儿，以为我不会花费这么多的钱搬工厂。这次是他盘算错。这才是你顾青青的作风。要运走这些，需要1整支重型卡车车队，在江城，这等于公然打王大强的脸。这笔得罪地头蛇的大单，你敢接吗？怎么不敢？只要顾老板开口，就没有我陆直不敢接的单子。青青，你以为3年前在招商会上是我帮了你，可是你不知道，如果没有你，我早就死在3年前的那个晚上，拉不到投资，方案书还被竞争对手扔在地上踩。陆直，你真没用，你还活着干什么？顾小姐，一个女孩子开什么工厂，不如陪我们喝酒。这100万，哥哥投给你，怎么样？我的工厂卖的是食品，不是尊严。各位的臭钱，留着给自己治病。策划书被踩脏了，可以再印。要是骨头被打折了，就真站不起来。我连启动资金都拿不到，明天我的公司就会被对手恶意收购，股期能值几个钱？不值钱，但能救命。你的企划书我看过，做物流和重卡物流网的思路是对的。江城和临市未来的物流命脉一定在你手里。这是我青青食品厂未来的物流独家授权书。虽然我的厂子现在还很小，但只要我不死，它就会做大。你敢不敢跟我赌一把？你为什么要帮我？我们才第一次见面。因为我们是同一种人，绝不低头的人。那就多谢陆总。我说过，只要你需要，我随时都在。今晚12点，
我亲自带重卡车队进驻你的厂区。不过王大强是个无赖，这3天他一定会派人盯着厂子。法律上的问题你要怎么解决？早在让你帮忙在林氏寻找新厂的时候，我就想到了这一天。青青，我还是小看了你，你竟然早就想到这一步了。3天搬空这里，还需要我的好朋友宋佳佳大律师帮我扫清障碍。顾青青，你脑子里装的都是土豆泥吗？王大强那个暴发户要50块1斤，你居然没当场砸他脸上！佳佳，别急，我这不是没事吗？什么没事？现在整个江城都在传，说青青食品厂要倒闭了，你和厂里那几10个工友以后喝西北风去啊！佳佳，王大强垄断了江城所有的土豆原料，如果我继续留在江城，只能一辈子被他吸血。那也不能便宜了那个王八蛋，我们去告他，告他哄抬市价。告他太慢了，我已经决定把整个工厂彻底搬到林氏去，那里的新厂房我早就租好了。搬厂去林氏，那可是占地几千平米的工厂，你要在王大强的眼皮子底下搬走？对，不仅要搬，我还要在3天之内把那座工厂拆得一干二净。你居然早就留了这一手！我早就算到王大强会有这一天。走，跟我回家。这3天内怎么合规的搬空设备，我需要你帮我规避风险。青青，这是工厂的资产清单。青青，工厂是你个人全资持有的，从法律上讲，你想怎么搬，搬到哪儿去都是你的自由，王大强无权干涉。这我是知道的，但王大强是江城的地头蛇，他不会眼睁睁看着我把财产带走。没错，这就是最致命的问题。王大强在这一带有几10个流氓打手，只要他发现厂区有大动作，一定会派人把路堵死，甚至砸烂工厂的设备。他敢光天化日之下动手？他有什么不敢的？到时候他只要随便找个理由强行扣留设备，我们也没有办法。如果走法律程序，时间太长了，到时候光是网上那些爆单退款的违约金就足以压垮工厂，工厂的那些工人也全都会失业。所以我绝不会给他这个机会。那你打算怎么办？陆直的车队就算能进江城，一旦王大强的渣土车堵在工业园路口，我们也根本出不去。所以我们要明修栈道，暗度陈仓。明修栈道？你打算怎么瞒过他的眼睛？王大强的眼线主要在工业园的正门和这2个主干道十字路口，只要这里有大卡车经过，他半小时内就能带人赶到。对啊，那陆直的车队怎么进来，又怎么出去？这是4年多前建园时废弃的老货运半道，导航上都没有，到时候车队会从这里悄悄进入工厂。可几10辆重卡，动静太大了，王大强在厂区周围安排的引线，迟早会发现的。所以我们需要给王大强演一出好戏。王老板，50块1斤虽然贵，为了厂子我也认了。3天后晚上8点，我在金碧辉煌大酒店摆下和解宴，希望您能带齐供货单。青青，你太绝了！你这是用和解宴当诱饵，让他觉得你已经屈服了，从而放松警惕。没错，在他做着发财美梦，安心等我请客的这3天里，就是我们搬空工厂的黄金时间。好，这招简直是釜底抽薪！只要我们赶在宴会开始前把东西运完，等他反应过来，到时候也晚了。所以佳佳，这3天的资产登记和设备拆卸法律手续，你要帮我做的滴水不漏，让他事后连官司都打不了。放心吧，交给我，我保证连一片瓷砖的产权都给他算得清清楚楚，让他告无所告。第一批车队进场了，车队来的也太快了。路线走熟是第一关，明天开始，王大强的眼线只会更精准。车队的事情就先交给陆直。佳佳，我需要你和我去一趟工厂，告诉工人我们的计划，让他们签保密协议。行，青青，你等我一会儿，我先编辑一下保密协议和资产报表，等下直接打印出来。陆总，3号车陷住了，强行轰油门声音太大，全体熄火，原地等待。4号车、5号车从左侧硬土绕过去
3号车卸掉一半配重，用绞盘从前方拉。车队继续前进。老板，外面传得沸沸扬扬，说王大强要把我们厂子逼死，大家都指着这口饭吃，厂子要是真垮了，我们可怎么办啊？是啊，顾老板，我家里还有老人要养呢。王大强那个黑心商根本不给我们活路。大家静一静，听我说。我顾青青在这里向大家保证，青青食品厂绝对不会垮。王大强垄断原料，想逼我低头，抢走属于我们大家的成果。但我已经做好了决定，我要把工厂整体搬迁到林市去。搬到林市？可是老板，我们都是江城本地人，这拖家带口的。张主任，新厂的规模是这里的2倍，我给所有人提供免费的员工宿舍，底薪提升10%，报销往返车费。愿意跟我走的，今天立刻签新合同，我们一起去林市。不方便走的，我会按照标准足额发放3倍的遣散补偿金。顾老板对我们仁至义尽，我跟顾老板走。对，跟顾老板走，不给王大强那个王八蛋留一粒土豆。好，既然大家愿意信我，那这3天就是我们的生死关头。我们要在这3天内把这几条流水线全部拆卸、打包，运往新厂。张主任，让大家把这份保密协议签了。这3天内，所有人不得向外透露任何搬迁细节，尤其是王大强的人。顾老板放心，谁要是敢吃里扒外，我第一个不放过他。大家伙过来，签保密协议，开工拆卸。大家注意，每一组螺丝都用密封袋装好，贴上标签，一颗也别落下。主电缆全部切断卷轴，不锈钢排污管也用电锯锯下来。这都是顾老板花大价钱铺的，1厘米都别给王大强留下。青青，连墙上的工业排风扇，还有办公室的不锈钢防盗门，我也全让师傅们卸下来了。很好，不仅是设备，把大堂那块大理石前台也给我用叉车起出来运走。5号车装满，立刻出发，速度放慢，不准开大灯。过红绿灯时注意避开工业余正门的监控。陆植，这3天3夜，多亏了你的人在前面探路清障。青青，3年前你用一份合同救了我的物流网，3年后我的车队随时为你担命，这点事不算什么。青青，陆总，设备清单和产权登记簿刚刚全部对齐了，最后2辆卡车也装完了。好，王大强现在应该已经去金碧辉煌大酒店等我了，我们也该去送他一份大礼。看见没有，顾青青那小娘们儿平时傲得跟什么似的，到头来还不是得乖乖低头请老子吃和解宴？强哥威武！等今晚把那份5块钱1斤的土豆合同签了，那食品厂就是咱们的提款机了。哈哈，那是自然。今晚老子不仅要他签合同，连他这个人，老子也得慢慢拿捏。奇了怪了，这几天厂子里怎么一点动静都没有，连个值班的保安都没看见。这么大的工厂，晚上竟然不锁门，不对劲儿。机器呢？那么大几个储罐呢？怎么什么都没有了？我得赶紧告诉强哥。催什么催？老子正要去包房跟顾老板签合同呢。强哥不好了，厂子空了，机器设备全没了，连地上的瓷砖都被铲走了。赵三，你把话给老子说清楚！那么大几百吨的重型钢材流水线，他们用嘴拱走的吧？厂子空了，机器设备全没了，连地上的瓷砖都被铲走了。顾青青，你这个吃里扒外的东西，老子拿捏了你3年，你竟敢给老子玩阴的！王老板，何必发这么大脾气？顾青青，说好的摆宴和老子签合同呢？王老板，你看，我这不是来赴约了吗？你的工厂都搬空了，你还会乖乖和老子签合同？你非法搬迁，老子要告你，要让你坐牢！王老板，嘴巴放干净点，这是林市工商局和开发区联合签发的外迁企业准入证明，你算个什么东西？不可能，这不可能！你哪来的车队？江城的重卡公司，谁敢不给老子面子？江城的车队不敢接，那我陆植的重卡车队呢？陆植，是你？你为了一个女人，要跟我们江城整个原料商会作对了吗？王大强，我说过，你在江城的那点下三滥手段，跨不过2市交界的边界线。王大强，你垄断江城土豆，吸了我整整3年的血。从今天起，青青食品厂彻底脱离江城，你囤积的那些土豆
就留着自己慢慢发芽吧。顾青青，你以为跑去林氏就能高枕无忧了？老子既然能当江城的地头蛇，就能让你在外地也寸步难行。老子一定要让你跪着滚回江城求我！顾青青以为把厂子搬去林氏就能活？新厂开工，每天需要的土豆原材料起码几吨，然后他从外地调土豆，就必须经过我们两市交界的府道。强哥说的对，他们把工厂搬去林氏又能怎么样？新厂才建立，供应链还不稳，只要我们把关键路口卡死，外地的小户土豆车进不去，他就算有天大的本事也没办法。强哥放心，我明天就让手底下的兄弟开着渣土车去修路，保管连只苍蝇都飞不过去。这是5万块钱，你们听好了，不管是从哪儿开来的土豆车，只要想进林氏送货给顾青青，全部给我扣下。强哥，事情交给我们，你就放心吧。找理由罚款爆胎卸货，我要让外地的货运司机都不敢给顾青青送货。哥们儿，我这车土豆是急着送去林氏青青食品厂的，这怎么不让过呀？眼瞎呀？没看见施工牌啊？想过去也行，交2000块钱道路损耗费，要不然就给老子滚回去绕行。2000？我这一车货运费才1500，抢的就是你！回去告诉你的同行，谁要是往青青食品厂送土豆，老子见一次砸一次车。青青，王大强动手了。他动用了江城所有的流氓人脉，把通往我们这边的散户通道给封锁了。外地的散户货车要么被拦截，要么被勒索，根本不敢接我们的单子。现在外调原料的成本被强行抬高了3倍，如果这样下去，我们每天开工都是在亏钱。王大强这是在垂死挣扎，他以为掐死了散户通道，我就会回去求他，做梦！这个王八蛋太无耻了，我们难道就拿他没办法了吗？王大强算盘打得响，可惜他根本不知道自己面对的是什么样的对手。佳佳，给陆之打电话告诉他，可以收网。赵三儿，那边情况怎么样了？顾青青那小娘们儿是不是急得像热锅上的蚂蚁了？强哥真是神机妙算，那几条辅道全被咱们的人堵死了。外地那帮散户货运司机，现在一听是青青食品厂的单子，吓得连电话都不敢接。现在整个江城和林氏，只有咱们能供得上货，这就叫顺我者昌，逆我者亡。老子最多再给他3天时间，等他新厂的库存原料耗尽，他就乖乖跪在老子面前，哭着求老子签合同。哥几个，抄家伙，把这几辆大卡车拦下来！哥哥，这几辆车竟然直接上了隔壁的高速干线绿通！青青，王大强不过是江城的井底之蛙，我的干线物流网能直接从原产地调货土豆，王大强卡不了我们的货源。直接走高速干线绿通，绕过所有地方辅道卡点，整车规模化运输，算下来单吨的运费居然比短途运费还要便宜1半。这就是大宗物流的成本优势，是王大强这种靠垄断短途货运起家的土炮一辈子都无法企及的。也就是说，王大强费尽心机卡我们的脖子，结果反而亲手帮我们砍掉了一大块成本。没错，他越是封锁，就越是逼着我们优化供应链。现在，我们的土豆到货价比在江城旧厂时还要便宜2成。慌什么慌？天塌下来了！强哥，塌了，真的塌了！顾青青的新厂今天进去了几十吨土豆。什么？不是让人在辅道路口堵着吗？土豆是怎么运进去的？全是陆氏物流从北方直发的大众卡，走的是跨省高速绿通，我们的人连毛都没捞着，直接从北方运，运费怎么可能划得来？人家是规模化干线运输，运费比咱们短途倒腾还要便宜1倍，他们的到场价比咱们5毛钱1斤的成本还低。老板，神了！这套新设备的产能是旧厂的3倍，口感也比之前在江城的时候好。张主任，工人们对新环境适应的怎么样？都很适应。大家伙住着免费的4人间公寓，底薪还涨了10%，个个干劲十足。大家都说了，幸亏跟着顾老板搬出来了，不然在江城那个破地方，天天还得看王大强的脸色。大家愿意跟着我在林氏干就行。青青，新设备首日的市产利润报表出来了，你快看，简直是暴利，比在江城时高了整整20%。青青，现在我们不但在原料上不再受制于人，甚至在新市场上
有了绝对的价格定价权。没有了食品厂这个最大的采购商，王大强在江城囤积的那些高价土豆，现在应该堆积如山了吧？王总，青青食品厂宣布全面投产，新产品价格比以前还降了10%。现在，江城本地的其他小零售商看到顾青青退出了江城市场，也开始要求我们降低土豆供货价。降价？老子5毛钱一斤收上来的土豆，降价老子就得亏本。可是，如果不降价，我们的土豆放着就会烂光，而且，青青食品厂这一走，我们最大的销售渠道彻底没了。顾青青，你砸了老子的饭碗，老子就砸了你的牌子，老子跟你拼了！老子要用舆论弄死你的厂子！青青，出大事了！网上突然冒出大量的营销号和黑水军，疯狂带我们的节奏。写了什么？知名品牌青青食品恶意搬厂跑路，拖欠江城数百名工人工资不发，新厂设备简陋，食品安全堪忧。这完全是胡说八道！我们的工人工资明明早就足额发放了，遣散费也1分没少。不用问，这种下三滥的手段，除了王大强，没别人做得出来。对，就这么写。说顾青青卷走了工人的血汗钱，去买通几个江城本地的批发商，让他们去网上带节奏，说青青食品质量不合格。跟他们合作了3年的江城老客户也顶不住舆论压力，打电话去咨询退单了。顾青青，老子就不信你不注重口碑，口碑一倒，你建再大的厂子也是一堆废铁。老子看你这次回不回头跪下来求我。顾总啊，不是我们不信任你，是现在网上的负面舆论实在太大了。王总，咱们都合作3年了，你应该知道我们食品厂的质量。可是我们超市的货架要是继续放你们的薯片，消费者是要抵制的。要不，咱们先暂停合作吧。王总，青青食品的质量从来没有变过。既然你有顾虑，我理解。青青，老客户和粉丝都被带偏了，退单量已经突破10万单了，这可怎么办啊？青青，我联系了林氏的律师团，随时可以起诉这批造谣的水军。陆直，先别动。王大强既然想用舆论压垮我，那我就顺了他的意，让这场风暴刮得更大一点。你想接力打一？没错，他既然送了这么大一波流量给我，我不收下，岂不是对不起他？青青，舆论彻底失控了，营销号都在传我们拖欠工资倒闭，直播间现在有20万人。大家好，我是顾青青，这里是青青食品厂林氏全新的无菌生产线。大家应该看到了，我们的土豆很新鲜，我们工厂生产的薯片存货也很足，而且我们有顶尖的运输团队，薯片从生产到送到你们手中绝对不会超过72小时。至于跑路和拖欠工资，我们工厂只是搬到了一个新的地方，并非跑路，拖欠工资就更没有了。水军呢？老子花了几十万买的水军呢？怎么全都在帮他刷屏买货了？强哥，没用啊，人家的设备先进，原料现货堆得跟山一样，大家伙眼睛又不瞎，水军的造谣当场被戳穿了。顾青青真有你的，你别得意，老子有的是手段折腾你。唉，新厂设备是好，可林氏离江城老家坐大巴得2个多小时，家里媳妇儿孩子天天催，这日子久了可怎么过啊？是啊，在江城好歹下班就能回家，在这儿虽然提供宿舍，但总觉得像是在外地飘着，心里没着没落的。大家伙跟着我从江城过来林氏，你们有顾虑，是我的工作没做好。顾老板，大家不是不想干，只是这拖家带口的，两地奔波确实……既然大家把我当家人，那我绝对不会让家人们流汗又流泪。佳佳，宣读咱们厂最新福利决议。青青食品厂董事会决议：第一，所有从江城随厂过来的老员工，底薪在原有基础上再上调5%。底薪上调5%？来林氏的时候，我们的底薪就已经上调过一次了。顾老板对我们这些老员工不薄啊。第二，公司租赁了5辆大巴，
每天早晚开通江城往返林市的免费班车，单程仅需40分钟，费用由公司报销。免费班车，费用还不用我们出，那岂不是可以天天回家了？第三，凡是驻场员工，每月额外增设800元专项生活补贴，年底公司拿出利润的5%作为全员年终分红，人人有份。跟着顾老板干，一年多赚好几万，还能天天回家。谁要是再动歪心思，真他娘的不是人！大家伙听见了没有？顾老板对咱们掏心掏肺，咱们还有什么好犹豫的？开工，把产能拉满，绝对不能耽误顾老板今晚的订单发货。队伍稳了，青青食品厂就稳了。王总，当初可是你拍着胸脯说顾青青的食品厂离不开我们的货，逼我跟着你一起囤积原料，把价格抬高。现在好了，人家搬去林市，直接从北方直调，我们手里的货全砸手里了。急什么急？江城又不止他一家食品厂，别的厂一天能用几吨货，顾青青一天要消耗几十吨。我的定金已经全赔光了，现在我还要付冷库电费。王大强，你今天不把我的货款结了，老子跟你没完！强哥，不仅是原料商闹事，银行的催收电话也打过来了。要是再不把仓库里这批土豆变现，下周我们的冷库就要断电，到时候这几万吨货就彻底成了一堆臭泥了。顾青青，你硬生生断了老子发财的路，老子遭遇了这么大亏损，老子也绝对不让你好过。强哥，陆直那边的卡车车队天天在跑，我们地头蛇也拦不住。物流我们拦不住，那就跟他打价格战，把滞销的土豆全给我低价甩出去，老子不要利润了，老子要砸烂他的市场。诸位老板，这些货我全部5毛钱一斤甩给你们，你们回去随便切切，用油一炸，包装弄得和青青食品厂差不多，5毛钱一袋，给我往江城的超市和路边摊上倒货。王总，这土豆都发芽了，吃了会不会出事儿啊？怕个屁！多加点香精和色素，神仙也吃不出味儿来。只要价格便宜，老百姓懂什么？听好了，我要让江城市场上到处都是低价成品零食，用低价内卷，活活急死顾青青。青青同款薯片原价无限价9毛9一袋，买1送1。青青，王大强疯了，他把积压的土豆低价卖给江城黑作坊，还仿着咱们的路子，大批量造出劣质山寨货。现在江城和周边县城的超市全被9毛9一包的山寨低端货占领了。上架内卷，他这一招伤敌800，自损1000，确实能恶心到我。青青，需要我用陆氏物流的名义联合江城工商部门直接查封这批黑作坊吗？不，陆直，黑作坊查了一批，还有下一批。王大强既然想玩低端内卷，那我们就彻底把高端零食的门槛焊死，让他看看什么叫云泥之别。青青，你有什么计划？青青，你想怎么做？我要开发布会，请主流媒体和消费者，让他们看看工厂的原料溯源和全无菌生产环境，告诉他们，我们工厂不参与低端内卷，而是注重品质。顾总，最近江城本地市场上出现海量打着青青同款旗号的9毛9低价薯片，而你们新厂的产品却坚持5元的高价，请问你们是不是在获取暴利？顾总对江城大批消费者因为对于购买便宜薯片导致食物中毒入院的事件有什么看法？市面上低价仿品大肆冲击市场，不少商户都转而售卖便宜货，你们是否会下调售价应对竞争？别人同款都卖9毛9，青青食品厂竟然卖5块钱，这可不就是谋取暴利吗？你不知道吗？那些便宜薯片都吃出问题了。青青薯片是贵了一点，但好歹没吃出来啥问题。这些致人中毒的薯片，是江城某些黑作坊用发芽变质的废弃土豆，以及反复煎炸的劣质油生产出来的山寨垃圾。那你们怎么证明你们青青食品的高价产品就一定安全？宋律师，把我们的底牌亮出来吧，给各位媒体和消费者看看。这是我们青青食品新厂的全流程标准化检测报告，大家请看，我们承诺：第一，所有土豆全部来自北方高山沙地，绝无一颗发芽土豆；第二，全自动无菌车间，零防腐剂，零添加色素；第三，我们的每一批次产品
都经过权威机构24道全项安全质检。青青食品从今天起正式确立绿色高端品质品牌标签，主打健康与绝对的安全。原来真不是一个东西，人家这原料生产车间确实比那些小作坊干净正规，难怪敢定高价，实打实的品质摆在这儿，吃着确实也放心。比起贪便宜吃出毛病，这种健靠谱的产品才更值得买。我们还请了质检专家，对青青食品厂生产的产品进行了检测。作为食品安全检测员，我可以负责任地告诉大家，青青食品厂送检的每一批次报告，其各项指标均优于标准，不参与内卷，高端溯源，居然用质量把老子的低端价格战当场废了！强哥，彻底完了！工商和质检部门正带着人查访我们合作的黑作坊，老百姓一听是便宜货，都吓得退货，我们的货全砸手里了，1毛钱一包都没人要了。老子跟他打价格战，却帮他做了免费的高品质对比广告，严厉打击发芽土豆黑作坊，涉事山寨品牌已被全面查封销毁。青青，你这一招全网溯源，配合政府的严查，简直是神来之笔。现在老百姓一听便宜山寨货就避之不惧，反而是我们主打健康安全的高端系列，销量在江城暴涨了3倍。王大强这招正好帮我们做了一次免费的品质对比广告。王大强手里的发芽土豆，这下连喂猪都没人要了。老张，你少在这跟老子打架！去年签的合同是5毛钱1斤，今天不把土豆卸进老子的冷库，你们今年1分钱也别想拿到！信不信老子让你们的土豆全烂在地里？呸！王大强，以前整个江城就你一个收货商，你把价格压到5毛，转手2倍、5倍价格卖给顾老板，黑心钱全让你一个人吞了。我们辛辛苦苦刨地1整年，连口饱饭都吃不上，不卖给我们强哥，你们这些泥腿子去哪儿找这么大的销路？得罪了强哥，江城谁敢收你们的货？没人收。林氏青青食品厂的顾老板说了，只要质量合格，一律以1块钱的市场公道价现结。对，不给黑心商王大强供货了，欺负我们不识字是不是？顾老板结账用微信和现金当场结清，我们自发囤货也不便宜你王大强。供应链，老子经营了10年的土豆供应链全断了。青青，江城9成的种植小户自发囤货，全都拒绝给王大强供货，和我们签了直接供货协议。我们的原料仓库满了。王大强常年靠强权和信息差压榨底层，他以为垄断是靠拳头，却不知道人心才是最大的供应链。从他算计我的那一刻起，就注定要被这些他看不起的农户抛弃。今日，青青食品厂正式落地高新区，成功签约万亩土豆专属种植基地，政企联动助力本土农业产业化，为乡村增收、食品产业提质升级注入全新动力。顾总，感谢青青食品厂，这1万亩独家土豆种植基地协议签下，两地的农户今年都不愁销路了。多谢政府支持，源头品质我们一定锁死。有了政府做背书，青青食品的品质会更上一个台阶。李总，看在多年交情的份上，允我几十吨优质土豆，我出2块1斤。什么？你手里没货了？张老板，你那边的种植基地今年产出不少吧？我全要。什么？顾青青和林氏农业局联合把你们那儿独家买断了？强哥，打听清楚了，顾青青顺势出手，把林氏和周边3个县市的万亩土豆基地独家收购权全签了。现在市面上只要是能用的好土豆，全打着青青食品的标签。万亩买断，他这是要彻底断了我的货源。强哥，现在其他小散户一听你的名字，连门都不让我们进。
我们手里现在只剩下之前退货回来的残次尾货，根本没人要。强弱易逝，老子现在连跟顾青青谈判的筹码都没有了。赵三儿，去跟门卫说，我王大强求见顾总。强哥，咱们真的要去求顾青青吗？处处和他作对，还仿造人家的货抢市场，他不一定愿意见我们啊！不见能怎么办？货砸手里1分钱收不回，手下工人工资外债全都压着我，我已经走投无路了。可万一顾总不肯原谅我们，甚至落井下石，你只管去说，我今天就在这儿等，哪怕淋雨等1天，也得见到他。顾总，顾老板，以前是我王大强有眼无珠，鬼迷了心窍才跟您作对，您大人不计小人过，把我当个屁放了吧。王老板，有话直说，我的生产线1分钟几万块上下，没时间听你唱。顾总，我求求您手下留情，我仓库里积压了1万吨次等土豆，再不销出去就全砸手里了。我不求高价了，5毛钱1斤都行，只求您继续采购我的货，给我留条活命的渠道吧。5毛钱1斤，王老板，几天前你拿着合同逼我们签5块1斤的时候，可不是这副嘴脸。我该死，我糊涂。顾总，您就当是赏口饭吃，救救我吧。1块钱，5毛钱，王老板，你现在想起来求我手下留情了？以前是我的错，以后您让我干什么都行，求您收了这批货吧。3年前我白手起家，资金链断裂，你为了垄断坐地起价，那时候你可曾想过给我留一条活路？去年你联合江城的地头蛇，在辅道拦截我的货车，恶意敲诈，步步紧逼，像个吸血鬼一样吸了我整整3年。几天前你甚至开出5块钱1斤的天价，想把我们的心血彻底吞下。你逼我们的时候，可曾想过留一丝分毫？自建厂房，自购地皮，我顾青青清清白白，从未亏欠任何人。从今天起，青青食品厂终身终止与你的一切合作，你的1颗土豆也别想进我的生产线。顾青青，你不给我活路，老子也绝对不让你好过，咱们一起死！既然商路上老子走不通，那老子就用阴损手段。新厂现在天天要正常经营出货，我就不信他没有纰漏。强哥，您的意思是？给我暗中盯着，看看他们新厂的环评是不是真的合格，消防通道有没有问题，还有去路上给我盯着路直的重卡车队，找机会制造点事故，碰瓷、举报，搞也要把他们的物流瘫痪。强哥放心，找茬我们在行，保管天天有人去他厂门口拉横幅闹事儿，说他们污染环境、非法排污，搞得他们鸡犬不宁。对，逼迫他低头妥协，哪怕找不到把柄，造谣也要造出个把柄来。只要能让他的新厂正常经营，制造麻烦，老子就给你们记一功。青青，老子就算死也要拉你当垫背的。青青食品厂无证生产，排出的废水有毒，还我村民公道！大家别买他们的产品了。叫啊，继续叫！这是最高标准的环评合格证、生产许可证，还有污水处理厂的实时监测数据。我们新厂的产权、资质和合规手续打理的滴水不漏，做好万全准备。摄像头直连高新区分局，你们再多走一步就是寻衅滋事罪，起步3年牢饭。要不要试试？佳佳这一手防患于未然，确实让王大强找不到半点可乘之机。防患于未然，才能立于不败之地。王大强屡次落败，留给他的只有狗急跳墙的疯狗手段。快，把这些货全部装车，运到省城的批发市场去。只要能变现回血，2毛钱1斤，老子也卖，绝对不能砸在手里。强哥，所有的货运公司都拒绝承运我们的土豆，我们被拉黑退单了。为什么不拉？老子给双倍运费，3倍，在江城还有钱运不出去的货。王总，这不是钱的问题。陆氏重卡物流网已经在整个货运系统对您发布了行业红色通告，全省乃至全国的合规货运体系，没有任何一辆车敢拉你王大强的烂土豆，除非他们想在这行彻底消失。凡是跟王氏商贸有关的货物，全网物流体系拒绝承运。王大强，
你想把江城的烂土豆运出去卖钱填窟窿，我让你连江城的大门都出不去。没了，全赔光了，老子一无所有了。强哥，外销路子全死绝了。既然我们活不了，那就跟他同归于尽。我刚刚已经搜集了莫须有的罪名，向市里匿名举报顾青青新厂违规生产、物流超限、环评不达标。好，举报的好，动用行政力量上门稽查，老子就算死也要让他新厂停工，拉着他一起下地狱。谁是顾青青？我们收到多起实名举报，反映贵厂存在消防、环评等多项违规，请立刻通知车间暂停所有生产线，配合停业核查。稽查组长，我们全力配合。不过，在停工前，请您先过目我们新厂的合规手续。这是新厂的产权证书，这是环保局签发的最新环评认收报告，所有指标均优于标准。这是食品生品生产资质证书，以及每一批次原材料成品的质检材账，在食品安全网均可实时查询。至于运输超载，这是陆氏重卡每一辆车的合规备案和过磅单，没有任何超载记录。你们去核对这些文件是否有问题。组长，核对完毕，文件没有任何纰漏。顾总，你们的手续打理很好，生产、物流、环保全部达标，属于零违规、零隐患。稽查组长，既然我们全部合规，那这封举报信就是虚构事实，属于恶意诬告，严重影响了我们企业的正常经营。顾总放心，举报信上有王大强和赵三的实名签字，我们回去后会立刻对王大强进行官方约谈与公开警告，并将其列入信用黑名单。王大强、赵三恶意诬告，扰乱企业经营秩序，现予以公开警告，并记入信用黑名单。怎么可能？他们怎么可能连一点纰漏都没有？强哥，完了，官方把我们恶意诬告的公告发到网上了，我们该怎么办啊？能怎么办？你告诉我能怎么办？青青，当真是要把老子逼上绝路？王大强，我们的工资你已经拖欠2个月了，今天必须给个交代。交代？老子现在连1毛钱都拿不出来，拿什么给你们交代？都给老子滚！强哥，彻底崩盘了，银行知道我们进了官方诚信黑名单，已经冻结了我们所有的账户，提前催收贷款了。王总，既然你不结工资，我不干了，这辆叉车我就拉走抵债了。没了，垄断没了，继续空了，连手下的人也散尽了。强哥，要不我们跑路吧？跑？老子在江城当了10年的土豆霸主，现在被顾青青害得一无所有，老子唯一的路就是拉着他一起下地狱。这个1.5块一袋，名字和包装跟那个5块钱的差不多啊，是不是青青食品的平替版啊？肯定是同款，便宜这么多，不买白不买。顾青青品牌爆火，我们跟风模仿包装，用廉价辅料和残次土豆低成本量产，低价抢占市场，躺着也能赚大钱。青青，你看我们的销量最近变低了，现在超市里全是这种山寨薯片，一些小作坊用低价格冲击市场，我们工厂的销量已经被分流了。跟风抄袭，有些无良商家就是想顶着青青薯片平替的名义来赚钱。青青，现在我们该怎么办？我们要让他们明白，什么叫不可逾越的壁垒。是时候升级我们的薯片了。顾总，
您看这组数据报告，我们研发部门严格按照您的要求，对薯片的口味、口感进行了新的配比。我们剔除了行业通用的所有廉价添加剂，优化了无菌烘烤和锁鲜工艺，口感和风味都做了全面的升级。很好，这才是与山寨货拉开差距的关键。青青，注册办下来了，品牌商标、外观专利以及我们独家研发的升级配方版权已经全部通过备案。好，核心技术已经做出改进了，法律保护也申请好。走，佳佳，我们去通知法务部，准备清退抄袭擦边的山寨货。退钱！你们卖的这是什么青春薯片？我孩子吃了拉了一晚上肚子。对，里面的土豆都是黑的，口感极差，根本不是人家正版的青青食品。我们要去工商局投诉你们。哟，各位，退钱，退钱，别投诉啊！劣质仿冒食品厂被依法查封。青青，那些山寨厂用劣质原料爆雷了，消费者现在全都在找我们的正版，我们的高端系列已经彻底垄断了区域市场。包装可以复刻，但核心工艺却是他们复刻不了的。山寨的就是山寨的，和正版是比不了的。陆总，刚收到消息，江城那些山寨小作坊这回全被工商局查封了。连带王大强手里大批的土豆原料也砸在了仓库上，现在整个江城的农产品供应出现了一块巨大的空白。所以，顾老板今天火急火燎地拉着我回江城，是为了那块空置了很久的旧厂房地皮。没错，之前我们是被迫停工迁往林氏，现在我们有了林氏的新厂，江城这块旧厂址绝不能继续闲置亏损。我想把它物尽其用，改造成一个辐射周边的现代化原料中转基地。想法确实很好。林氏产能虽然足，但两地货源流通的成本太高，你想打通两地，还差一张牌。陆总指的是你手里那只垄断全国的重卡干线网络？是，你负责仓储和分拣，我负责运力与销路。这桩生意我们4-6分成。成交，陆总合作愉快。合作愉快，顾老板。顾老板、陆总，江城旧厂改造完毕，原料仓储、智能分拣和冷链张转功能已经全部投入运营。好，老张，你先去忙吧。原本空置亏损的固定资产，现在成了最赚钱的仓储物流枢纽。江城旧厂，当初你一个人在这儿受尽王大强的白眼和拿捏。顾老板，今天把他的死穴改建成你的大本营，这感觉怎么样？这感觉比我预想的还要痛快。这只是个利息，王大强曾经给你的那些憋屈，咱们都一点一点向他讨回来。顾老板，现在全江城和周边几十个村子，大家都只认你们中转基地。你们收购价格公道，当天过磅，当天就现结清，再也没有人敢克扣我们1斤的分量了。老张大叔，只要大家种出来的土豆品质合格，有多少我们基地就收多少，绝不压价1分钱。青青，真是风水轮流转。过去3年，王大强垄断江城源头，把我们当成任意宰割的采购商。如今，我们直接卡死了江城土豆的收购、定价、分拣和外销全链路。回来，老子也收，老子给你们高价！你们这群养不熟的白眼狼！王大强，别做梦了，你的黑心钱我们不赚。江城本是我的天下，如今老子竟然连一颗土豆也买不到，也卖不出去了。赵三，你这个帮凶还敢跑到这里，信不信我立刻报警抓你？顾总，宋律师，手下留情啊！王大强那个疯子已经彻底完蛋了，他现在负债累累，连我们兄弟的工资都拖欠着不发。
整个公司的人早就跑光了。我不愿意陪着他一起死，我是来戴罪立功的。戴罪立功？赵三，你凭什么觉得你有资格跟我谈条件？顾总，这里面是王大强这5年来的全部黑产账目，包括他恶意操纵、控价垄断江城市场，指使流氓压榨恐吓农户，恶意拦截封锁你们青青食品的物流车队，甚至还有他造谣抹黑同行、打压商户的所有合同和实证。青青，全是真的。这些证据一旦交上去，王大强不仅要彻底破产，牢饭他也吃定了。赵三，你做了这辈子最聪明的一个决定。王大强就是一个趴在江城农产品市场上的吸血鬼。当年我的食品店刚有起色，他就找地头蛇砸了我的店，逼得我倾家荡产，差点跳楼。今天，终于有顾老板出来主持公道，曝光了这个畜生的真面目。以前就觉着王大强不干人事，没想到这么黑心，还逼得同行跳楼。王大强太可恶了！大家快看，那不就是王大强吗？那个吸血鬼！不要脸的黑心商，滚出江城！那不是我，那不是我，你们认错人了！全网曝光，千夫所指，在江城，老子彻底社会性死亡了，无人合作，无人帮扶，老子成了一文不值的垃圾。10万块，老子积攒了半辈子，价值几百万的库存，最后居然只值10万块。行了，王总，知足吧。要不是这些土豆还能拉去喂猪，10万块都没人给你。签完字赶紧腾地方，这大院已经被查封了。老子这下是真的什么都没了。顾老板，以前王大强压榨我们1年到头连买化肥的钱都凑不到。现在您来了，不仅用公道价收我们的货，还当场现结。您是救了我们成百上千个家庭啊！老张大叔，这都是我应该做的。顾老板，您担得起锦旗上这8个大字：良心企业，助农楷模。青青食品和大家是命运共同体，只要有我在一天，就绝不让大家流汗又流泪。顾老板，你知不知道，刚才有一辆省台的新闻采访车已经把这一幕全程录下来了。怎么，陆总今天不当开路先锋，改行当情报员了？我还知道，两市政府的暗访组已经在周边村镇调研了3天。顾青青，你这一次的助农动静可闹到省里去。近日，江城农户们自发给江城中转基地送锦旗，农户们纷纷表示土豆卖出去了，腰包也鼓起来了。青青，天大的好消息！什么天大的好消息？你慢慢说。省暗访组的调研报告上报了，省领导亲自批示，高度赞扬我们不压价、不坑农、透明结算的助农模式，说我们是真正把社会责任扛在肩上的实干企业。我们的坚持没有白费。何止是没有白费，两市联合推荐，省里破格提升我们为省级助农示范先进企业。今天下午就在大厅举行授牌仪式，市长亲自带队过来。顾总，感谢青青食品厂，多谢领导的肯定。你们不仅盘活了江城和邻市两地的农业经济，还拉动了整个供应链的良性循环。这才是我们全省民营企业的标杆。青青食品一定不忘初心，实现社会责任与企业价值的双赢。恭喜啊，顾大慈善家！现在连省里都成了你的背书，看来以后连我这个陆市总裁想要见你，都得提前找秘书预约了。少来！要不是你那重卡物流把运输成本压到最低，我可没底气给农户开这么高的收购价。能陪着你，看着你闪闪发光，我就很知足了。青青，陆总，我们彻底火出圈了！自从我们拿到省级助农示范先进企业招牌，全国各地的加盟商都打电话来说想要代理。
官方的公信力就是我们最好、最权威的广告。既然风口来了，我们就要顺势而为。顾老板，既然全国的加盟商都送上门了，你打算怎么接住这天降的富贵啊？我和佳佳早就做好了招商预案，我们要搭建全国最标准化的招商、售后和落地运营体系，利用最新的线上直播赋能、线下保姆式扶持，彻底打破地域局限，召开全国招商加盟发布会。好，你负责搭建标准化招商体系，那我就负责调动陆氏全国干线网络，为加盟区保驾护航。这一次，我们线上线下同步开花。各位同仁，今天大家来到这儿都是为了加盟青青食品。我就简单介绍一下青青食品的优势。青青食品有先进的无菌生产线，有陆氏物流干线网络的保障，更有省政府亲自授牌的省级助农示范公信力。我宣布，青青食品全国招商加盟正式启动。总部包办标准化运营，不仅在线下保姆式扶持，还承诺通过线上直播引流。这种既有官方背书，又有顶尖物流保障的高端国货，谁错过谁就是傻子。陆植，你看，我们的品牌终于彻底走出本地，走向全国了。顾青青，全国也只是你的第一站，往前闯吧，青青，我陪着你一起。青青，招商会爆单后，跨省长途运输的痛点就暴露了。南方天气潮湿，薯片在长途货运中极易受潮变质，损耗率比本地翻了3倍。同行已经在用这个攻击我们，说我们根本没有跨省长途供货的能力。既然要走向全国，就需要冷链运输，恰好陆总有备而来。陆氏专属的全国恒温冷链重卡专线，全程恒温锁鲜，专线直达。全程恒温，这不仅解决了受潮变质，损耗率能直接降到0.3个百分点。陆植，你这张底牌直接把同行的路给堵死了。不起眼的小丫头，居然要踩到老子头上来了！市场全被他们工厂给占了。赵总，他们的冷链降损太厉害了，我们的省外经销商都在动摇，想转投青青食品，向全国招商，让他连江城都待不下去。去联系水军公司，给我狠狠的黑他！什么叫顾青青背后的资本靠陆氏物流上位？这些竞品真是不要脸，打不过我们的冷链质量，就开始用这种下三滥的手段。他们这是想用舆论弱化我的个人能力，败坏路人好感。现在的招商热线全被这些黑料干扰了，好几个意向加盟商都在观望，觉得你只是个花瓶。我已经让法务部去查发帖的 IP 地址，这些造谣的账号一个也跑不掉。不用查，他们既然想看我怎么依靠你，那我就让他们看看我顾青青靠的到底是什么。顾老板，这是要亲自出手。佳佳，通知媒体和直播运营，今晚我亲自开播。心虚了吧？靠男人的资本家滚出食品界，靠男人上位的花瓶出来洗白了。大家好，我是顾青青，今晚不卖货，只聊聊我顾青青是怎么走到今天的。这是3年前我一个人在江城跑断腿拿下的地皮合同，这是新厂的无菌技术专利，产权全部在我个人名下。陆总是我的事业伙伴，我们的冷链也是商业互利。我顾青青的每一分钱，每一座厂，都是自己白手起家打拼来的。造谣的几个营销号，我们已经锁定了 IP， 法院传票今天下午就会寄出。青青，造谣的水军全退散了，我们不仅没掉粉，路人好感度反而直接爆棚了。现在我们的全国加盟商已经突破了500家，现在的订单量和市场范围已经超出了我们的负荷。过去的作坊式管理该淘汰了。是啊，老板，以前采购、品控甚至售后都是我和几个老工友兼着干，现在每天几10万单，大家实在分身乏术。所以
今天我将正式引入品质管控、市场营销、人事管理、财务风控5大核心管理团队。从今天起，我们要搭建标准化的制度，每一个岗位、每一条生产线都要有精确到秒的操作流程和严格到微克的品控标准。财务和风控也已经全部合规，售后体系将实行24小时点对点跟踪，彻底告别以前小作坊粗放的模式。好啊，有了规定，我们的产能不仅能翻倍，质量也更有保证。那些大牌子再也别想拿野路子来笑话我们了。青青食品今天正式步入正规大型企业体量，大家各司其职。我们的目标是全国休闲零食第一品牌。顾总，根据您提出的健康多元概念，我们这次深耕土豆深加工，研发出了新一代产品。酸甜适中，口感酥脆，这个口味很可以，消费者一定会喜欢的。油脂含量比市面上同类产品低了40%。对，我们采用了最新的非油炸真空低温烘焙技术，除了经典的番茄烧烤口味，还推出了蜂蜜黄油和青瓜口味。青青，新品在线上开启预售，仅10分钟，大礼包就直接被抢光了。尤其是我们延伸开发的土豆脆和轻量化薯条。土豆脆的销量怎么样？上线就当顶了休闲零食热销榜第1名，网友们都在夸，说我们口味独特、健康低脂，简直是怕胖新人的福利。顾总，多亏您坚持要做产品迭代，现在我们已经彻底摆脱了单一产品的依赖，丰富了产品矩阵。在土豆这个赛道上，我们要保持品类领跑，只是这样还仅仅不够。下一步，我们的目标就是进军商超，在商超的黄金货架上放上我们的产品。顾总，今天来拜访您呢，是为了聊聊青青食品入驻我们商超的事。顾总，您可以看看我们的条款。如果青青食品入驻贵商超的话，那具体摆放位置会在哪？只要青青食品入驻我们商超，黄金货架上一定会有青青食品的一席之地。顾总，您的青青薯片在网上热度极高，我们全国3000家门店诚挚邀请您全线入驻。我们线上引流，线下铺货，一定能实现双赢。王老板，你今天急着叫我们来，到底出啥事儿了？顾老板给我们的收购价挺公道。公道？老刘，你们都被骗了！我得到内部消息，他的新厂在临市积压了大量发霉变质的陈土豆。啥？原料发霉？这要是出了食品安全问题，我们基地的名声不就全毁了？何止毁名声，到时候出了事儿，他把责任往你们种植基地一推，你们不仅拿不到钱，还得坐牢赔死。青青，出事了！王大强在几个种植基地到处造谣，说我们用发霉的原料，农户们吵着要停止供货。他这是想从供应链源头勒死我。佳佳，通知技术部和直播组，直接去基地。顾老板，网上的传言是不是真的？你们是不是用发霉土豆，还要让我们背黑锅？刘大叔，大家静一静。今天我们就在这片地里，当着全网网友的面，当场开挖。大家看，果实饱满，没有任何病斑。基地里的土豆不仅没有问题，我们还有专业的质检报告。这是市农业局今天早晨8点现场抽检出具的无农残、无重金属权威质检报告。青青食品的所有原材料，每一个土豆都有身份编码，全程可追溯。这质量确实没话说。顾老板，我们信了王大强的鬼话了。刘大伯，只要青青食品在一天，大家的销路和收入就有保障，大家放心。青青，咱们工厂今天的土豆原料进货量突破历史新高。顾老板，现在不仅那些种植基地求着合作，连省外的基地都想加盟。青青，已经查清楚了，这次在背地里指使造谣的就是王大强，我们起诉他，让他赔得倾家荡产，送他去坐牢。对，这次绝对不能放过他，必须让他付出代价。
追责的事情到此为止，不用起诉他。为什么啊，青青？这可是彻底拍死他的好机会。佳佳，现在的王大强手里还有多少土豆份额？他有多少合作商？他之前垄断的货源早就跑光了，现在听说他连员工的工资都发不出来，天天躲债。现在的青青食品渠道铺遍全国，王大强在我们眼里不过是地上的一粒沙子。与一个已经破产、走入绝路的人纠缠，只会消耗我们自己的精力，得不偿失。没错，与其花时间和这种人内耗，不如专注把品牌做大做强。各位工友，今年我们经历了很多，但因为有你们，青青食品的利润翻了3倍。今天我们现场发放年终奖和季度业绩分红。谢谢顾老板，跟着顾老板干，一辈子不后悔。一起跟着顾老板干，不后悔。不仅是分红，从下个月起，新厂的所有员工宿舍全面升级，配备独立卫浴和空调，通勤班车增加到10辆，公司休假制度全面优化，晋升通道100%公开透明，只要有能力，人人都能当主管。啊！员工宿舍现在已经够好的了，还要升级？顾老板对我们也太好了。也就是说，我也有机会当主管了。顾总，你们青青食品的助农增收、诚信经营模式，在全市起到了极好的表率作用啊！感谢领导的肯定，我们只是做了一个企业该做的事。青青食品不仅带动了周边3000农户增收，还规范了行业。市里决定授予青青食品乡村振兴示范单位称号。顾总，作为青年先锋，您最想对大家说什么？企业不仅要追求利润，更要承担起社会责任。青青食品愿意做行业里最坚实的那块基石。曾经那个被人垄断原材料的小厂女老板，如今已经站在了行业的巅峰。青青，全国商超全面铺破后，订单量已经翻了5倍，但我们本地和周边的土豆产能已经到极限了，本地货源只能维持现状。要想彻底压低采购成本，杜绝任何货源短缺隐患，必须跨区域开拓新货源。这几个外省标准化大型基地，我都替你考察过了，土地肥沃，种出的同款土豆淀粉含量极高。他们的供货价格和运输成本算过了吗？地价和人工极便宜，直接签长期独家供货，再加上我的全国冷链物流，比江城本地的综合成本还要低2成。好，佳佳，立刻拟定战略合作协议，我们下午就出发，去外省把这几家优质的基地全部签下来。签了这份协议，你们的土豆会通过冷链专线直达我们工厂，我们保证给你们提供最稳定的保底收购价。顾老板，这条件太公道了，我们签，以后我们的土豆只供你们青青食品。顾老板，我这就去让工人装车，马上就可以发往青青食品厂。青青，这下我们垄断了区域内的优质土豆源，看谁以后还敢在原料上卡我们。从今天起，青青食品彻底摆脱了货源受限、被人牵制的被动困境。顾老板、陆总，你们可算回来了！看看这里，现在每天有上百吨原料从这里发往全国。是啊，去年王大强就是在这里带着人要把我逼上绝路，那时候我们连一车货的运费都要算计半天，现在我们自己就是全国冷链物流的主宰。那时候要不是有你们在，我真不知道自己能不能撑下来。咱们姐妹同心，以后日子只会越来越红火。佳佳说的对，过去的难处都过去了，以后的日子一定会越来越好。手握源头供应链，全国冷链物流，自主高端品牌，江城，我们风光的回来了。
陆植，你怎么带我来这里吃面？这地方可不好找。青青，有些藏在我心里整整5年的话，我觉得今晚在这个地方是时候告诉你了。5年？难道我们5年前就认识了？在我的记忆里，3年前的招商会才是我们第一次见面。不，那时候我刚开始创业，因为物流链断裂，被对手围剿，险些破产。你经历过破产危机？对，5年前的一个暴雨夜，我满身狼狈地坐在江城街头，连一碗面都买不起。是你，把身上仅有的2000块现金塞给了我。拿着，留得青山在，不怕没柴烧。这点钱你拿去吃顿饱饭，别放弃。所以这3年来，我拼命搭建全国物流网络，就是为了有一天能无条件为你保驾护航。我帮你，不是一时兴起。陆植，你这个傻子，你居然瞒了我整整3年，一句话都没透露。我不想让你觉得我是为了报恩才留在你身边。青青，这3年，我是真正被你的能力和坚韧所吸引。你的心意，我其实一直都知道。既然话都说开了，那我也给你一个最明确的答复。你说。我喜欢你，但我顾青青绝不做依附男人的菟丝花。在感情上，我们双向奔赴。我一直都知道，你从来都不是需要旁人庇护的人。所以我们要摒弃恋爱脑，感情为辅，事业为主。在商场上，我们是最佳的合作伙伴。好，感情为辅，事业为主，我们一起打造出全国最顶尖的食品帝国。合作愉快，我的陆总。钱建国，这50万只是定金，只要你把这批烂土豆混加发往青青食品的原料车里，事成之后还有50万。赵总，这要是被品控查出来，我是要坐牢的。顾老板对我们农化可不薄，薄能给你100万吗？他们每天几百吨原料进场，怎么可能每个都查？只要出一次事儿，顾青青就彻底完了。赵总，我听您的，我回去就把这批烂土豆混至发往青青食品的原料车里。顾青青，上次舆论战都没把你打下去，这次你指定完蛋。张主任，不好了！3号车里刚刚抽检出大量腐烂变质的次品，里面甚至含有剧毒的龙葵素。什么？这可是要出人命的！这车货是谁送来的？是钱建国基地的货，而且这些次品全是用好土豆包在外面的，显然是有人故意掺货。青青，这绝对是同行眼红我们，在背后使绊子。一旦这些烂土豆做成薯片卖出去，我们的口碑就全毁了。停工，隔离所有可疑货源和原料，立刻启动溯源系统查。我倒要看看谁有这么大的胆子。青青，溯源结果出来了，这批次品土豆的唯一电子编号全部指向本地签约农户钱建国。钱建国，顾老板平时给他的价格是全江城最高的，这个白眼狼居然干出这种下流的勾当！佳佳，报警！张主任，带上安保队，现在就去，把人给我扣下。嗯。顾老板、张主任，你们这是干什么？我犯了什么法呀？犯了什么法？你故意往食品生产原料中掺入有毒腐烂变质次品，涉嫌危害公共安全罪。钱建国，你涉嫌投毒和商业欺诈，跟我们走一趟。警察同志，顾老板不关我的事儿啊，是魏王食品的赵总，是他给了我100万，逼我干的啊。早知今日，何必当初？佳佳，把钱建国的口供录音和转账记录全部固定，我们去会会魏王食品的赵总。顾总，你们这是干什么？赵总，你想用烂土豆毁了我的品牌，可惜你低估了我们全流程溯源系统的威力。赵海，你涉嫌指使他人投放危险物质，破坏生产经营，请跟我们走一趟。这次虽然精准止损，但也暴露出我们之前的检测漏洞。我们要把品控做到行业最极致。对，不能光靠抽检了。从明天起，原料入库增加至3道人工筛查和2道智能机器检测。我这就起草全新内控规范，所有成品实行24小时双重留样备案，检测标准定为标准的3倍。好，张主任，你连夜把这套标准在原料库落实下去。明天一早我要亲自检查。好的，老板，我这就去落实。
哎，你们是记者同志，我们这正进行内部测试呢。您好，我们是农业频道的记者。听说贵工厂在昨天的原料危机中处理的极其透明，我们特地来突击暗访，没想到你们的品控标准居然如此严苛。顾老板，快来仓库，电视台的记者同志来我们这儿突击采访了。刚才在您的仓库，我亲眼看到了近乎严苛的5重检测，这就是青青食品成功的秘诀吗？秘诀只有2：真诚，坚守的合作伙伴真诚，实现公道收购。听说在最近的掺货危机中，贵工厂仅用10分钟就完成和消费者公开了检测数据。是的，企业越做越大，公信力就越重要。我们不仅要卖健康的食品，更要给行业树立一个透明规范的标杆。顾总不仅是一位优秀的青年创业者，更用实际行动带动了数千户农户增收，推动了地方乡村振兴。要我赶人今年来的这一次的创意好的好的，感谢领导。佳佳，刚刚省农业厅亲自打来电话，因为我们的助农模式和这次官媒报道的巨大正面影响，省里决定什么？决定破例推选我作为我们市唯一的代表，去省人民大会堂参加明晚的优秀民营企业家表彰大会。天哪！省人民大会堂，这可是全省民营企业家的最高荣誉。对，通知上说，明晚全省的头部企业和行业巨头都会到场，到时候我要代表青年创业者上台发言。上台发言，这下咱们青青食品真的要彻底在全省打响名气了。他白手起家，坚守品质。有请全省青年创业先锋获得者，青青食品董事长顾青青。首先，非常感谢政府给予我的这份沉甸甸的荣誉与认可。我从一间小作坊白手起家，一路摸爬滚打，始终坚信做食品就是做良心，品质永远是企业的立身之本。一路走来，有过困境，有过质疑，但我从未想过放弃。创业路上，我始终相信脚踏实地方能行稳致远。这份荣誉不只属于我一个人，它属于一路信任我们的农户，支持我们的客户，不离不弃的团队。未来我也会继续坚守初心，带着我们的本土品牌走向全国，为本土实业发展尽一份青年力量。谢谢大家。顾总您好，我是万家集团的温国强，您的发言非常精彩。我们万家集团一直在寻找像您这样有格局的合作伙伴。温总您好，万家集团是行业泰斗，久仰大名。我有些关于全国一体化供应链的合作想法，想亲自去您的总部登门拜访。不知顾总可有时间？随时欢迎温总莅临指导。顾总，昨晚回去后，我仔细研究了青青食品的品控体系，再加上陆氏的全国冷链，简直是行业里最完美的护城河。温总过奖了，我们只是比同行多花了些笨功夫，把本分做到极致。所以我们万家集团愿意出让全国的所有商超和物流中转资源，和青青杀出独家深度战略合作。青青，这合同一旦签下来，我们的全国一体化供应链就彻底打通了。温总，合作愉快，让我们一起把中国的手工零食做到最强。哈哈哈，合作愉快，顾总，青青食品未来的版图不可估量啊！青青，自从我们和万家集团签了独家合作，全国各大土豆基地为了保供，已经主动断对其他中小厂的散单供应。也就是说，现在市面上80%的优质土豆已经全部流向了我们青青食品。我们现在对上游原料有绝对定价权，那些竞品小厂彻底拿不到优质原料了。顾总，江城本土的几家民营零食厂厂长在办公室等了您一上午了，带头的是李记食品的李国副厂长，请他们进来吧。顾总，您现在和万家集团合作，把市面上的优质土豆全垄断了，我们这些小厂现在连一车原料都买不到了。是啊，顾总，我们李记做底份生意几十年了，如果再拿不到原料，下个月厂里的老工友就要失业了。李厂长，各位，青青食品追求的是品质，但我们绝不搞一垄断，更不会砸了江城老家帮的饭碗。青青，商业竞争不就是优胜劣劣吗？无序内卷、恶意压价，只会毁了整个行业。佳佳，拟定一份良性赋能计划。怎么赋能？凡是合规经营、诚信靠谱的小型加工厂，我们以公道低价向他们开放我们基地的原料供货渠道。顾总，您愿意把手里的优质土豆低价分给我们？当然，大家好，行业才能好。青青食品要带头树立包容共赢的新风。
大强，你欠我们3个月的菜钱，什么时候给？没钱今天就废了你！各位老板，求求你们放过我吧，我现在1分钱都没有了。顾青青，王老板，好久不见。顾老板，顾总，我错了，当初是我有眼不识泰山，我不该在江城卡你脖子，求求你给我一条生路吧。生路？你断送那些农户生路，顾水军抹黑我们的时候想过生路吗？这就是你的报应。佳佳，我们走吧。顾青青，你帮帮我，哪怕让我去你厂里扫地也行啊！青青，零食行业的夏季传统淡季到了，这周我们的经典烧烤味和蜂蜜黄油味薯片销量下滑了30%。是啊，夏天太热，大家都嫌吃薯片燥热口干。往年这时候各家厂子都是直接放假的。既然大家嫌燥热，那我们就推出能解暑、清爽的薯片。薯片还能解暑？研发夏季清爽、低脂轻卡的应季新品，比如青瓜味、薄荷青柠味。薄荷青柠，听起来就凉快。不仅如此，还可以推出便携小包装和冰爽组合装，搭配淡季专属的营销活动，精准切入户外野餐和夜市宵夜。我明白了，我们还可以联合茶饮品牌，做买奶茶送清爽薯片的跨界联名。但这笔推广预算可不小，不用花高额推广费。佳佳，还记得我们之前积累的老客户群吗？通知运营部把这些新品优先投放到我们的粉丝群里。对啊，用私域流量来做第一波体验和口碑裂变。我这就去运营中心盯着数据。顾总，您这招太神了！新品在社群一发布，免费试吃名额瞬间被秒光，专属会员社群人数刚刚突破了100万人。大家对新口味的反馈怎么样？反馈非常好，大家都说薄荷青柠味薯片配冰可乐简直是夏天神器。青青，你这招不仅没花1分钱推广费，反而用低成本把100万用户死死沉淀在了我们自己的池子里。平台流量是冰冷的，只有把用户变成家人，给予他们专属的福利，品牌才有真正的基本盘。青青食品的售后太贴心了，上次我的薯片碎了，群主直接给我5发了3包，一辈子不脱粉。青青，粉丝太热情了，但这后台的数据和细分口味研发需求太庞大了，我们现在的运营和研发团队根本忙不过来。刚好下个月是毕业季，我们需要更年轻、更专业的研发和运营人才。可现在高端人才难抢啊！陆直已经帮我约了本地最顶尖的江城大学，明天一早我们亲自去学校抢人，搭建我们自己的人才梯队。顾总，感谢您在学校设立青青食品专项奖学金，这对我们食品研发专业的学生来说真是太重要了。陈教授客气了，青青食品要长期发展，离不开最顶尖的技术和人才。陈教授，我们今天来是想和贵校达成深度的校企联动战略合作，建立创业实习基地，定向吸纳食品研发、电商运营、物流管理专业的人才。对，我们为我校提供最先进的实验设备和资金支持，我校每年为我们定向输送最优秀的毕业生。天哪，毕业能直接进青青食品和陆氏物流，这可是我们全校最想去的企业了。好，这才是真正的良性循环。顾总，有您这样的企业家，我们的人才培养就有了最坚实的根基。青青，有了这批高材生的加入，我们的新包装和无添加低长配方，不到1个月就研发完成了。很好，我们要彻底摆脱平价零食代工小厂的低端标签，正式迈向健康精致的高端赛道。
新的品牌定位极精准。现在的都市白领不仅要吃零食，更愿意为了健康和精致感买卖。天哪！高端新系列刚在各大1号店开启预售，溢价提升了50%，却在3分钟内全部售罄。这就是品牌升级的魅力，不打价格战，用极致的品质和审美实现高端出圈。国内的高端市场已经被你牢牢握在手里了。青青，接下来我们要不要把眼光放得更远一点？你的意思是走出国门，开辟外贸新局？顾总，这薄荷青柠和低脂原味薯片的口感太惊艳了，我们那边的消费者绝对会为它疯狂。苏老板，我们的产能、品控以及陆氏的过级冷链航线，完全可以保证每一包薯片到海外都是最新鲜的。万家集团的温总极力向我推荐您，能和您这样有格局的企业家合作，是我的荣幸。合作愉快，让世界见证中国品质。青青，首批出海的5万箱薯柿已经全部装船，明天一早他们就会运往东南亚各国。陆植，你看，我们的小土豆真的走出国门了。这只是个开始，未来有海水的地方就会有青青食品。佳佳，国内外订单暴增，生产线现在是24小时超负荷运作，设备损耗大，必须让品控部和客服部打起12分精神。放心吧，青青，我这就去守着。顾总，宋经理，出问题了！有位消费者发帖说，在我们的一盒高端礼盒装里发现了一枚断开的旧生产线塑料卡垢。什么？我们的5重品控这么严，怎么会出现塑料卡扣？这帖子热度高吗？因为有竞争对手在背后推波助澜，现在已经上了同城热搜，不少网友开始质疑我们的品控。通知公关部不要推诿，更不要删帖，立刻联系这位消费者，我和佳佳要亲自登门核实，全额赔付。您好，由于生产线连续运转设备老化，导致卡扣断裂掉落，这是我们的责任，我们向您诚挚道歉，并10倍赔偿。您一个董事长竟然亲自来和我道歉，本来我是很生气的，看你们态度这么诚恳，我就不追究了。青青食品不怕犯错，我们接受全网监督。明天，我们将全程直播老旧设备的拆除与全新智能生产线的升级。顾老板，按照您的要求，老设备全部淘汰。现在新设备实现了全自动化品控，哪怕有头发丝大小的异物，也会自动报警剔除。好，真诚面对问题，用科技解决问题，我们的品牌才能立于不败之地。青青，不仅是生产线，我们的财务、法务、售后以及各大基地的长效合作机制也全部完善了。现在的青青食品已经步入了最稳定、最健康的长效发展阶段。是啊，多亏了你的全国物流网支撑。既然企业已经可以长效自动运转，2位大老板是不是该给自己放个假了？明天可是我们公司成立3周年的日子。3周年？这么快？大家提议回我们最开始创业的江城老厂房中转基地办个庆典，聚一聚。陆总，您说明天晚上顾老板有空吗？他当然有空，明晚老厂房见。3年前，我被垄断货源，穷得揭不开锅。站在这里，我曾发誓一定要带大家过上好日子。顾老板，你做到了！现在我们全村都住上了新房子。谢谢大家，
青青食品能有今天，不靠我一个人，靠的是我们所有人的真诚和坚守。更要感谢我最信任的战友，我的爱人陆植。青青，5年前你救了我的命，3年来我陪你征战商海，往后余生，不管是青青食品，还是我陆植，都只属于你。你愿意嫁给我，让我一辈子守护你和你的梦想吗？我愿意。